欢迎来到雪燕传媒 SG 新闻空间站。今天是6月29日，星期四，热点资讯一站锁定，关注雪燕传媒 SG 新闻空间站，及时获取加拿大最新焦点新闻、突发新闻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，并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我们的精彩节目。IRCC 向医护人员发出2000份异议邀请。今天，加拿大移民部长弗雷泽在发布会上宣布了医疗保健快速通道EE的第一轮抽签，并向35个医疗保健职业发出500份申请邀请。他表示，下周将针对这35个医疗保健职业再发出1500多份申请邀请函。他称，受邀的职业包括医生、护士、牙医、药剂师、物理治疗师和验光师，以及护士、按摩师、营养师等。中医和针灸师也包括在内。昨日，弗雷泽已宣布移民部将做出改革，侧重为面临劳动力严重短缺的特定行业招收移民。首个受益于移民新政的行业就是医护行业。在此之后，首轮 STEM 及科学、技术、工程和数学行业的快速通道抽签将于7月5日开始。受邀的职业包括数据科学家、软件开发人员和程序员、数学家、统计学家和精算师，以及电气和电子工程师。BC 省将为弱势群体提供8000台免费空调。据报道，卑诗省卫生厅长狄德安今天宣布，将通过与卑诗水电公司 BC Hydro 的新合作伙伴关系，为8000名合资格的弱势卑诗省民众提供免费空调。通过这一耗资1000万元的合作伙伴关系，8000名弱势的卑诗省民众将在未来3年内获得1台免费空调，他们还将接受培训学习如何使用它们。这些装置将于明年开始安装。狄德安称，卑诗水电公司除了与政府的合作外，还实施了其他计划，并为有需要的人提供免费空调，让全省可用空调的数量接近1万套。狄德安说道，热带现象期间去世的人大多数年龄在70岁或以上，其中90%的年龄在60岁以上。弱势群体最有可能遭受极端高温的影响，并遭受这些与气候变化相关的影响。因此，我们有需要为弱势提供帮助。